那天我就发现没有那个玻璃水了，今天把它灌上。哎呀，很讨厌，实际上是没有的，还没灌满，但是下不去，我也不知道为什么，还是我这车停的这位置不对，不下水。我给它掰斜一点。哎，这样就好了。这一瓶不够。怎么又一盆米？又一盆米？啊？没有又啊，就一盆啊。我已经蒸了一盆了。谁蒸了？我蒸了。我没蒸。没蒸，别的没蒸。怎么又有一盆米？好，一盆米，来。转一下，转那个煮饭，15分钟就好了，没事，我这锅快。给我问懵了，这都。我说谁又蒸了一盆？我把这个也擦一下。我这个地方老鼠来过，猫来过，这样我擦干净，我就知道到底谁来过。这管也擦一下，这样我也好知道谁在漏油。我那天保养的时候，我让师傅把底下那些管都清理了一下，这样就好辨别谁漏油，谁没漏油。好了，那个冷却液少了一丢丢，因为前几天我是开了那个叫过水热。好了，就这样。我也在忙，等一下啊。哎呀，全是狗毛。哎呀，没办法呀。哎，甩我一脸。找菜呢？哎，还抖，咋回事啊？擦车真的是太累了。我是4点半开几点？5点6，2小时，把整个都搞定。这哥几个饭已经快做好了，现在还算是比较干净吧，外面。因为来的时候真的是很脏，因为很长时间，估计有几个月都没有在外面擦过车。然后到那个洗车房，一般那个洗车房都洗不了，没那么高。然后到 4S 店也洗不了，只能自己擦。还好，今天雨不是特别的大，小毛毛雨，也能干活。喝点水，渴死了。我的亲爱的哥儿几个已经把饭都做好了，叫我吃饭了，走走走，那就看家啊，马上回来。要带啥呢？手机。吃饭要拿碗的。哎呀，来了来了来了，
饭瓢。哦，饭瓢啊！嗯我去，你人不来就行了，瓢来了就行了。饭瓢，我这儿没饭瓢啊，没饭瓢，昨天那个饭瓢呢？那哪儿去了？我以为叫我吃饭呢。搞半天是要我饭瓢，哎，我的饭瓢哪儿去了？这事儿唠的。饭瓢，我这没饭瓢啊。估计是洗他们谁锅里了，洗一下，吃饭。吃完饭再遛塞拉吧，外面还在下小毛毛雨，一下小毛毛雨，塞拉也不活跃了。现在我给它开空调也很暖和，开个小一点吧，太热也不行。25度，24度，23度。OK， 23度就行了。看秤过来了。就这样，这里车里就很暖和。哟，他们开吃了。你猜我会不会回去？蓝妞斜着眼睛看着我。这个干饭人来了，他就是个干饭人。关门。哎，我坏了！大爷的，我这个门呢，它总是这样，非常的讨厌。看来我得来点暴力。哎呀，坏了！哎，好，这样就关严了。哎呀，我来了，嘿嘿。哎，谢谢。看我们这个几个大厨。这是快说，腊排骨。来瞅一瞅啊，腊排骨，哎，还有玉米啊。对，腊排骨真是个神菜。玉米、萝卜、西红柿、腊排骨，还有回锅肉。哇，这个回锅肉，我得先整一个。我先来个腊排骨。就是，哎，还搞了个辣椒啊。哇，这回锅肉非常好。其实我对回锅肉是有一定的品鉴能力的。我能告诉你，它没有回锅吗？那也没关系，但是你炒出了回锅肉的感觉。好吃。我坐着吃嘛。我站着吃这多。你在吃啥？吃猪。凉拌黄瓜。我把门关上。哥几个吃完了，你干啥？拍你啊？拍你拿这个拍我干啥？吃完了。这拍的清晰。然后这个把你皱纹都拍的贼清。我没皱纹好吗？都是做自媒体，赶紧把这个用那保鲜膜给它蒙起来，明天中午。往补个镜头。吃饱了，喝足了，打完收工。好久没说这句话了。这一大锅人。然后那边要直播，看这个唯美的画面。小仙儿，坐在这儿，你是不是在看的那个卡卡呀？多可爱呀！我要不这样抱着塞拉，他肯定不愿意。你也塞，腿一会儿压麻了。不是塞拉不喜欢任何的束缚，你一抱他，他不习惯，他就会拱。阿挺洗碗归来，哎，我给他开门了，我去，这啥破拉链啊？哎，我靠，这底下给我踩着点儿，这咋这么软塌塌的呢？哎，踩着点。好，来洗干净没？洗的干净不干净还不知道，因为看不太见，你知道吗？我去，不是你没开灯啊？你那边哪有灯啊？有灯啊，你那个灯是一闪一闪的呀。
谁说的？一下黑，一下黑，一下亮的。算了，我不用我的碗，这个我换个东西，先别盛我的啊。哎，对不这样，你们盛吧，盛完之后那底儿是我的。没了，不可能留。好了，阿婷就是刷完回来，然后我们现在阿婷老婆的那个做的这个叫什么橘子罐头饭后罐头，不是，这个就是我们那边的罐头，对，啊，不是你老婆做的，对，是他老婆做的，这个就是我，就是你们家乡的罐头呗。对。 OK，这是阿挺家乡的橘子罐头，饭后甜点还可以。实际上就吃个回忆，因为我小时候经常吃这个，现在很少，小时候就这么富了吗？经常吃橘子罐头。因为那时候北方水果少，冬天嘛，水果少，都从远方运过来的苹果。啊，对，就从陕西。还行，有点小时候的味道。